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果酪棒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粑粑糖，把它拿下来，打开看一下。哇塞，里边好多粑粑呀！姐姐，这是什么糖果呀？我都没有吃过呢。这个是粑粑糖呀，你还没有吃过，让你吃一口。奥特曼，你一下子就吃完了。姐姐，太好吃了！姐姐，刚才我没有吃够，我还想再吃一个，好不好呀，姐姐？好吧，再让你吃一口。好吃吗，奥特曼？芒果味的，太好吃了！我们再转一次。啊，怎么是个大鳄鱼呀？好害怕呀！它会咬手吗？看看它肚子里边是什么？哇塞，是跳跳糖。姐姐，这是跳跳糖吗？我还想再吃一口。你怎么还要吃呀？好吧，好吧，再让你吃一口。好吃吗，奥特曼？酸酸甜甜的，太好吃了，姐姐。我们再转一次。哇塞，是个动感大舌头。姐姐，这个大舌头果冻我没有吃过，你让我尝一口吧，行不行啊，姐姐？你没有吃过，好吧，让你吃一口吧。好吃吗，奥特曼？太好吃了，姐姐。拜拜。